你疯了！沈小姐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我现在就走。你走什么？该走的人是他，沈淑雨，你以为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？竟然敢动手打小新！沈淑雨，道歉。你让我给破坏家庭的小三道歉，闹够了没有？何总，你为了他打我。记忆中，沈淑雨温柔顺从。今天这是怎么了？跟吃了火药似的。难道这又是他引起我注意的新武器？谁让你打诚心妈咪的？我命令你给诚心妈咪道歉，不然我就不让你做我妈妈了。医生，我求求你要救我的孩子！这可是我拿命换来的孩子，他居然为了另外一个女人对我拳脚相向，谁允许你这么跟我说话的？谁允许你打我的？你奶奶和爸爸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吗？你对团团大呼小叫什么？明明是你先动手打人的，团团有什么错？再说了，他一个小孩子能有多痛啊？装什么宠？沈淑雨，别装了行吗？诚心妈咪，你痛不痛呀？妈妈，帮我们倒水。妈妈生病了，你们自己倒一下好不好？奶奶说的对，你就是懒，小结果不肯干活。都说孩子对待母亲的态度是父亲对待母亲的态度的缩影，我一直以为孩子还小不懂事，现在才明白，原来爱和不爱的区别这么大。淑玉姐姐，团团他只是一个孩子，孩子就是一张白纸，你网上画什么他就怎么成长，你就别跟他们计较了。这句话我也同样送给你，我希望你也能做到视如己出。沈小姐，我只是不想你们因我生气而已，你怎么能这么想？孩子听到了该多伤心。沈淑雨，这也是你欲擒故纵的手段吗？你长本事了，学会威胁我了。沈淑雨，这是这么多人都看着，能不能别再无理取闹？妈妈，如果你不给诚心妈咪道歉的话，我就再也不理你了。沈淑雨，如果你还想回贺家，立刻给小新道歉。你要是再不给诚心妈咪道歉，我就让爸爸跟你离婚。贺总，你也是这么想的？能不能别再无理取闹了？赶紧跟小青道歉，要不然给我滚出贺氏！贺雨川，真是可笑！我耗尽一切资源替你生儿育女，创建贺氏，如今你们居然为了别的女人要把我赶出去！不用你赶，我自己会走。毕竟我们已经离婚了。什么？雨川哥，我头好晕啊！诚心妈咪，你没事吧？诚心妈咪，你没事吧？小心！原来他们根本就不在意我是否跟贺雨辰离婚。既然离婚协议已经生效了，从此以后你我再无瓜葛。我要重新做回长风。爸爸，这可是我最喜欢的画家长风的画展，我不想错过。对啊，爸爸，妈妈只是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家庭主妇。你住口！她是你妈妈，以后不允许你们这样说。爸爸救我！这是港城首富季家的车队，他们怎么会在这儿？季家现在进军了珠宝设计行业，还建立了珠宝品牌星野，可能是来找我合作的。找你？是啊，雨川，你还不知道吧？其实小新就是著名的画家长风。什么？太好了，有长风这个名号在，以后我们公司的生意一定会供不应求。只是沈小姐那边，
今天是他做的不对，我替他向你道歉。他出身不凡，有些大小姐脾气，以后你进了公司，一定要避开他的锋芒。好，我还拿到了国外珠宝设计的硕士学位，以后你的公司开拓珠宝行业，我一定尽心竭力。沈淑瑜，贺太太的位置迟早是我的，我们走着瞧。不用你看，我自己会走。我要不要问一下关于太太将公司股份转让给贺总的事情？贺总，太太这些年为了公司传经接律，去花店。好嘞，这么多年了，太太最希望你能给她买束花了。她说的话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沈淑瑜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。作为妻子和母亲，你就该安心的照顾家庭，而不是在外面抛头露面和别的男人眉来眼去。老公，你回来了，孩子们都睡了，我给你准备好了睡衣，你快去洗漱吧。不用，我给你做宵夜。以往每天都在门口守着你回来，今天做错了事情，还敢跟我赌气？沈淑瑜，起来，我给你买了花。还没睡，奶奶呢？奶奶哄我们睡完就走了。我想上厕所，可是太黑了，我不敢去。爸爸带你去。爸爸，妈妈呢？妈妈在哪？以前我们只要一回京城，妈妈就会开心的哄我们睡觉。爸爸妈妈呢？今天他还和别的叔叔抱在了一起，他是不要我们了？不会的，妈妈那么爱我们，不会不要我们的，也不会离开我们的。她只是在跟爸爸赌气。两个孩子哭着找妈妈，你怎么还不回家？有你这样当妈的吗？你现在马上去趟公司，看看太太是不是回公司了。太太应该不会回公司的吧？她人没在家，她在京城没什么朋友，她除了去公司还能去哪？可是太太已经将她的股份全部转让给你了，她说以后公司的事情都不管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什么？这件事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我人没签字，他怎么可能离开公司？太太递上来的股份转让书，您签字来的呀？今天我来找你，是有几份文件需要你签字。其中2份是股权转让合同，另外2份是……你这是干什么？沈淑瑜，你明明这么喜欢这组婚纱照，怎么会毁了它？你到底在闹什么？爸爸，找到了，是个邀请函，我看看，竞赛邀请函。妈妈要参加比赛吗？是什么比赛？是画画吗？妈妈真坏，知道程曦妈咪是画家，她也要参加画画比赛，难道是想和程曦妈咪争取我们的注意力？为什么这么说？程曦妈咪告诉我，有一种关系叫做雌竞，就是2个女人为了一个男人而争斗。程曦妈咪最不喜欢这种人了，我也不喜欢，没想到妈咪居然就是这种人。对，不能这么说妈咪啊！我要去睡觉了，明天还要去看程曦妈咪呢。沈淑瑜，
你想用这种方式向我证明你的价值吗？也是，你怎么能轻易放弃用10年时间换来的贺太太的位置？圆圆，睡觉。爸爸，这里还有一份协议。爸爸，快来帮我一下，我要上厕所。圆圆，别乱看妈妈东西啊！兄女协议？兄女协议是什么？难道妈妈和爸爸要谈什么教训我吧？行了，把它藏起来。圆圆，睡觉了。来啦！小妹，听说少年宫对面有个游乐园，豆豆很想去。我对京城不熟，我留下来照顾奶奶，你和纪灵带孩子去走走，好不好？少年宫这个时间，团团和圆圆应该在少年宫学书法吧？豆豆真厉害。季叔叔，你快帮我拍张照片。好。小岭，等奶奶病好了，我就跟奶奶一起回港城。星野要在京城开国市场，我对京城不熟，想请你帮忙管理星野，等星野分公司稳定了再回港城，可以吗？我帮你管理星野？是，属于你愿意吗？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接电话。淑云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再放开你的手。哥哥，是妈妈不哄我们睡觉就算了，居然还给别的小朋友买冰糖葫芦，还带别的小朋友出来玩。少爷，你也吃。少爷，你快吃，糖要化了。谁让你吃其他人的东西的？贺泽，谁让你欺负小朋友的？道歉！妈妈以前从来没有凶过我，今天竟然为了别的小朋友凶我。我和圆圆才是你的孩子，你不哄我和圆圆睡觉，带其他小朋友来游乐园，还给他买冰糖葫芦。妈妈，我不管，我也要吃糖葫芦，我也要玩套圈。不管如何，你们都不应该打妹妹，给妹妹道歉。我们才是你的孩子，你不维护我们就算了，还让我们给他道歉。贺泽，妈妈，哥哥不是故意的，你都好久没有陪我们了，别的小朋友都有爸爸妈妈，就我们没有。算了，以后相隔千里，再难相聚，就最后再陪陪他们吧。先给妹妹道歉，然后去上书法课。下课我来接你。对不起，我不管，你得在门口等我们，我们一出来就得见到你。这就是贺宇川教导出来的孩子，这么过分。小岭啊，你先带豆豆回去，我等团团和圆圆放学。行，那我先回去，你身体不好，有低血糖，照顾好自己。谢谢小玲。团团圆圆，你们不是最喜欢画家常风吗？其实你们的乘风芭比就是画家常风。他现在忽然晕倒了，在医院呢，你们要不要去看看啊？奶奶就在侧门等着你们，好不好？什么？晨曦妈咪居然是画家常风？真的呀！走，我们去看看晨曦妈咪，我真想快点见到她。可是妈妈还在门口等我呢。妈妈都给其他小朋友买冰糖葫芦了，我们得好好教训一下她，让她长长记性。可是这样妈妈会担心的。奶奶说的，我们只要越亲近她，越听她的话，她就会越不理我们。我们只要不理她，她就会眼巴巴的来哄我们。妈妈只是一个会围着我们和爸爸转圈的家庭主妇，她肯定会回来找我们的。
你跟妈妈会不会要自己的宝宝呢？走吧。小新，只要是你想要的东西，我都会替你夺过来。都到了下课的时间了，怎么还不出来？老师，有看到贺泽和贺田小朋友出来了吗？今天没有看到贺泽和贺田小朋友来上课。怎么可能？我亲眼看到他们进去的。老师，麻烦你查查监控。我就知道他是欲擒故纵，连一天都忍不了，又打电话来。老师，麻烦你查查监控，看是不是被其他人带走了。团团妈妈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们这就去查监控。如果真的进了少年宫的话，是不可能被别人带走的。别着急。团团妈妈，团团妈妈，别管我，快去找孩子。孩子，医生，我孩子找到了吗？像是和谐的一家四口啊。我为了2个孩子心急如焚，他们却逃课来陪晨曦，甚至都不愿意跟我说一声，我还眼巴巴的等了半天，真是可笑。晨曦妈咪，你疼不疼啊？圆圆帮你吹吹。川，帮我拿个创可贴。果然是千金大小姐，切个菜都能切到手。妈妈，你自己吃吧，我们要出去吃。雨川、团团、圆圆，我以为贺以川生性冷漠，以为孩子年纪小不懂事不会关心人，原来不过是自我欺骗罢了。哎呀，真像是和谐的一家四口啊！如果当年小新没有出国留学，现在你们早就应该结婚了吧？我呀，可是一直都很喜欢小新这个孩子呢。爸爸，你跟程心阿姨在一起过吗？哇，要是晨曦妈咪是我们的妈妈就好啦。原来我的10年追逐不过是一场笑话，既然孩子们都这么说了，我又何必觉得放不下？看看人家，稍有风吹草动，老公和孩子就眼巴巴过来守着。再看看你，我们给你老公打电话说你昏倒，你老公竟然说让你有病去找医生，他又不会治病，这说的是人话？医生，你打错了，那是前夫。好在我已经不爱了。你没事就好，吓死我了。小李，你怎么来了？等到下午你都没有回来，打电话也没有人接，我就去少年宫找你，问老师才知道你晕倒了。沈叔叔来了，奶奶也在等你，我们走吧。成了。雨川，当年是不是我不出国，一切就变得不一样了？小青，过去的事情让它过去吧。现在沈淑瑜才是我的妻子，不要在孩子面前提起过去的事情。
你忘了我们小时候吗？那时候全校同学都因为你是单亲家庭欺负你，每次都是我替你出头保护你。你们怎么能欺负人呢？活该！宇川哥哥，吃糖。原来是你。宇川，你是不是还因为当时我拒绝你表白在生我的气啊？我都跟你解释过了，是沈家人逼我出国，逼我离开你的。沈淑仪趁机救走了你妈妈，把你从我手中抢走的。即便如此，那也是过去的事情了。我公司还有事情，你好好养病。妈，带孩子们先回去。宇川，小新，你不用担心，一切有我在，我一定会让于川和沈淑瑜离婚，然后娶你。那个沈淑瑜虽然家里是个有钱的小暴发户，但是论起才华来，他可比你差一半呢。贺宇川，你拽什么啊？要不是看在你现在的身价和地位上，我还懒得搭理你。我想要的就没有得不到的。沈淑瑜，接电话，接电话！瘦了，人也憔悴了。你以前可是我们沈家最活跃的孩子，现在怎么熬成这个样子了？他贺宇川凭什么对你这样？奶奶，我跟贺宇川已经离婚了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好孩子，你终于想通了。前些年奶奶劝你，你就是不听。我知道你是舍不得你的孩子，可是你也是我们沈家的孩子，我也舍不得你呀。啊，奶奶，对不起。回来就好呀，回来就好。淑瑜，你还年轻，往后的日子还长。等奶奶身体好一些，你就跟奶奶回去，好不好？奶奶，淑瑜答应了要替我管理星野在京城的分公司，可能要我晚些时回去了。你要留在京城，正好，爸爸在京城啊，有个分公司，你拿着先用着，练练手。分公司？对呀，一家地产公司叫盛安集团。盛安集团是突然在京城崛起，短短几年就能站在食物链头端。他们公司的项目都是利润超11亿成绩，如果我们能和他们合作上，我们一定会更上一层。盛安是您的公司？从现在开始啊，就是你的了。过几日啊，我要举办个宴会，正式宣布你就是盛安的新总裁。想不到你小时候还喜欢这种可爱风。可爱？我当年带着他一个打6个呢。什么时候这么厉害？10岁那年，爸爸去海城开拓市场，我在海城一所公办小学上1个月的学，那些小孩实在是太讨厌了。那时候我每天都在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1个月被叫了6次家长。爸爸实在受不了，把我打包丢给港城了。好可惜啊，没有见过这么厉害的你。这有什么好可惜的？淑瑜，你的过去我无法参与，你的未来我希望由我跟你携手共度。小李啊，其实我一直都把你当成弟弟。我不想当弟弟，可以
给我一个机会嘛，舒言。这孩子怎么这么轴啊？可是我刚刚经历了一段很失败的感情。我可以等到你接受我那一天，不要这么快拒绝我。我先去洗漱了，你早点休息。妈妈已经7天没有回来了，我好想妈妈。哎呀，这床可真舒服呀，我还从来没睡过。这贺雨川跟他亲妈妈一样，都是个白眼狼，亏我养他这么多年。咦？离婚协议书，贺雨川和沈淑仪真的离婚了，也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爸和你妈都已经离婚了，以后陈欣阿姨才是你们的妈咪，赶紧把那个不负责任的沈淑仪忘了。妈，说什么呢？奶奶，你骗人，妈妈是不会不要我的。妈，有你这么叫孩子？我说错了吗？沈淑仪已经7天没回来了，老公孩子那谁都不管，这不是不负责任是什么？够了，他只是心情不好，去散散心而已。沈淑仪是我妻子，不允许任何人离婚。妈，他们真离婚了？离婚协议我都看见了，不可能有假。贺太太的位置是我的啦。妈咪，你不是说爸爸是不会不要我的吗？妈妈不会离婚的，对不对？走开，还弄皱了我的新裙子。阿姨，小孩子不用惯着，不爱吃饭呀就饿着，过2顿就好。走走走，不吃饭就上学去。你们又在吵什么呀？2个小孩不好好吃饭，我随便教训一下他。我要妈妈，爸爸，我要妈妈。好了好了好了，甜甜来，爸爸喂啊。雨川，好饭吗？老公，吃饭了，我做了你最喜欢吃的菜。明明只是少了沈淑仪一个，为什么家中这么空？爸爸，妈妈怎么还没回来呀？是不是因为当时我们知道陈丽阿姨把妈妈留在了少年宫啊？什么？哼，我就知道他是欲擒故纵，连1天都忍不了，又打电话来了。淑仪找不到孩子，一定急坏了。你们怎么能把妈妈单独留在少年宫门口呢？是因为奶奶说陈欣阿姨是长风，我想去看陈欣阿姨，然后我忘了。这都能忘？雨川哥哥，小孩子记性不好，忘了很正常。倒是淑瑜姐姐，怎么能因为这么点小事就不管孩子呢？是啊，他也太不负责任了。你这次做的太过分了，等会儿妈妈回来给她道歉，听见了吗？世安集团发布消息，要宣布卸任总裁，邀请各大公司负责人携家属参加宴会。携带家属？是，据说世安集团的老总裁觉得家庭和睦的人更稳重，更有责任心。跟谁合作？行，我知道了。雨川哥哥，淑仪姐姐不在，你带我去吧。反正你们是隐婚，也没人知道你的妻子是谁。
我们千万不能错过这次跟盛安集团结交的好机会。是啊，宇川，咱们只要跟盛安集团的新任总裁搞好关系，贺家一定会突飞猛进，到时候沈淑瑜自然不就回来了。淑瑜，我们10年的感情，我不相信你会这么放弃。啊，让你们收拾一下，准备赴宴。好华丽的宴会厅啊！这盛安集团不愧是京城的龙头企业，好气派呀！妈，注意言行举止。看，那个就是贺氏集团总裁贺玉川，果然是年轻有为啊！听说他家境贫寒，靠自己的努力，短短7年时间就成了京城新贵。贺总太太好有气质啊，跟贺总一站在一起，真般配。听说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硕士。你不知道，二人可是青梅竹马，相爱多年，终于修成正果了。商场如战场，贺总啊，为了保护他的妻子，选择了隐婚。如今儿女双全，事业有成，真让人羡慕啊！这是公司，麻烦你注意点分寸，不要让外人知道我们的关系。原来我期盼了10年的仪式感，诚心唾手可得，而我10年的默默付出却被一笔带过。我本想放过你们，可你们却想踩着我的尊严，让陈星名正言顺的上位，成为贺太太，简直做梦。金圈新贵贺宇川带小三出席，我保证能成为热门话题。贺宇川、陈星，你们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我这10年所受的委屈，今日也让你们尝尝。哎呦，贺夫人，久仰大名呀！您是怎么培养出这么优秀的儿子啊？教教我们。哎呀，我呀就是命好，我儿子天赋异禀，不用我教也能成功成才。所以说呀，这人命好呢，就算家里是寒门，也能一跃成为真龙。要是命不好呀，家里就是有家财万贯，也会被败光的，对吧？说的也是啊。装什么？果然上不得台面。妈，注意言行举止。快看帖子，有大博主实锤，贺一川带的不是原配，而是小三。这是天哪！胡说什么呢？什么小三？她就是我们贺家儿媳妇。还装呢？网上都曝光了，贺一川的隐婚妻子默默付出，他带着小三招摇过市。怎么会？这些婚纱照只有淑瑜才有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还带小三参加盛安的宴会，真不要脸！这男人有钱就会变坏，果然如此。这小三也是真够不要脸的，居然挽着别人老公招摇过市。你就这么看着他们欺负你陈星妈咪啊？可照片上就是我妈妈呀。小新可是长风，你不是最喜欢长风吗？啊？程立新妈咪是我最喜欢的画家，我不准他们侮辱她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没有素质？对，她才是我妈妈，这照片是 P 上来的，这女人我都不认识，不许你们骂我妈妈。我10月怀胎的孩子，为了维护另外一个女人说不认识我，真好笑。听见了吧？连孩子都说这照片是假的，他只有6岁，怎么可能说谎？没准呀，就是这个女人想攀龙附凤，所以故意 P 了一个假的结婚照，就是想引起大家的注意呢。团团乖，妈妈有你啊，是妈妈的福气。和盛安的合作要紧。哥哥，妈妈说撒谎不是好孩子，她不是我们的妈妈。圆圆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什么？我没胡说，她不是我们的妈妈。圆圆，是妈妈平时对你不好吗？你为什么这么说呀？我们妈妈不会离婚的，对不对？走开，弄皱了我的新裙子。你不是我妈妈，我要妈妈，爸爸，我要妈妈。什么嘛，居然教小孩子撒谎！就是，这一家人也太不要脸了，果然小门小户，登不上台面。
去，你们懂什么？那沈淑瑜就是个暴发户的女儿，学历低，工作能力又差，就是个普通的家庭主妇，早都被我儿子赶出门了，哪里像我们小新，可是国外留学回来的，是大名鼎鼎的画家长风。那沈淑瑜哪一点比得上小新？阿姨，低调。沈老太婆，这些都是非富即贵的大人物，万一有人认识长风被揭穿了，这就麻烦了。妈，我这也不是为了你好吗？你为了跟盛安集团合作，整天东奔西走的找关系，我看着都心疼。这现在好不容易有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可以跟盛安集团的总裁拉关系，他们现在给你安一个出轨的罪名，你说这以后咱们怎么跟盛安集团合作呀？啊，他居然是长风，这我10年前见过长风，不长这样啊。10年，女大18变，你没听说过吗？再说了，陈星跟宇川他们俩是青梅竹马，从小一块长大的。那沈淑瑜就是仗着家里有钱，硬插了一脚，要不然他俩早结婚了。沈淑瑜才是那个不要脸的小三呢。盛安集团小沈总到。淑瑜，你怎么会是盛安集团千金呢？沈淑瑜，人家说的小沈总是盛安集团的千金，你跑上去干什么？我还真以为他是盛安集团的千金，没想到是尔贝。沈淑瑜，我知道你不甘心，但你也不能跑到台上去。万一得罪了盛安集团的董事长，连累了宇川哥哥怎么办？宇川哥哥为了跟盛安集团合作，可是筹备了1年之久啊！沈淑瑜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赶紧下来！大家帮我做个见证啊！沈淑瑜已经跟我儿子离婚了，他不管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，跟我们贺家可没有关系啊！妈，您就别跟着掺和了。我怎么掺和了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沈淑瑜就是个暴发户的女儿，要学历没学历，要文凭没文凭，登不上大雅之堂。你跟她离婚是最正确的决定。淑瑜，你明知道我要跟盛安合作，你非要闹到盛安集团的宴会上吗？趁盛安总裁还没过来，赶紧给我下去！在我家，我想怎么闹就怎么闹。贺总还是多操心你自己。你家？哎呀，疯了！沈淑瑜，你为了出风头，真是不择手段，竟敢冒充盛安集团的千金大小姐！是谁在冒充我女儿？盛安集团的沈总来了。沈总，就是他现在已经跟我们没有关系了，你可不要迁怒于我们啊！爸爸，沈淑瑜，你是不是眼上瘾了？还在这乱攀关系？妈，别说了。岳父，沈家不是在港城吗？怎么会？我随意在这儿开了一家分公司，他就成功了。没想到我沈家家大业大，做起事来呀，就是比小门小户的容易。宇川，你不是跟我说沈淑瑜家只是有点小钱吗？她怎么会是盛安集团的千金呢？我这么说不过是为了他贺以琛的面子而已，你还当真了？岳父，你听我解释。别叫我岳父，叔已经和你离婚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们和我沈家没有半点关系。离婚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贺总日理万机，连离婚协议都没时间看吧？在海城和股份转让协议一起签的字，你不记得了？原来抽屉里的不是兄女协议，是离婚协议。妈，这里不欢迎你，赶紧走。宋清源，淑瑜，听
听我解释，我根本就不知道，我根本就不想跟你离婚啊！你不想？我以为我们在一起10年，已婚7年，你教孩子们叫别人妈妈，就是在暗示我狗吗？我没有。想不到沈淑云身价1000亿，如果能将她的财产转移到宇川名下，我们岂不是赚大发了？哎呀，淑云，夫妻吵架床头吵床尾和嘛，不能因为这点小事就翻脸吧？你刚刚又是怎么炫耀我的？你忘了？刚才还骂人家是暴发户，现在知道人家是千金大小姐，又上赶着讨好，真是不要脸。都离婚了还缠着不放，果然是势利眼。对不起啊，淑玉姐姐，因为你不在我才陪宇川哥哥来的，而且你一走就是7天，孩子们也不能没有妈妈。你们快去找你们妈妈啊！对，快去找你们妈妈和外公啊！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们那时候不该把你丢在少年宫门口，害你中暑晕倒。什么？何先生，您太太晕倒了，方便来医院一趟吗？沈淑瑜花多少钱请你当医院的？有病就去看医生，没病就治病。你们怎么没跟爸爸说过呀？你都不关心我们，我们就想教训你一下嘛。我不关心你们，我韩信如果把你们带到3岁，是你奶奶非要把你们接到海城去的。那你也不能对我们不闻不问吧？我不闻不问，这3年来，我只要有时间都会去看你们。玩具、衣服我不知道买了多少，可是你奶奶呢？说你不想见我，把礼物丢在门口，把我拦在门外。奶奶，你不是说妈妈不喜欢我们吗？她没有看过我们吗？妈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哪有这样当婆婆的？这不是故意带坏孩子吗？就是，简直又蠢又坏。主动帮你们带孩子，也是为了减轻你们的负担。我没学历又没文化，只会用老方法带孩子，你们还怪我不活了。淑瑜，我妈岁数大了，你能不能原谅我妈？她也不容易。谁妈不立谁来替，她的不容易又不是我造成的，小心外包算什么本事？难道我就没有为你付出过吗？我伺候你坐月子，还帮你带孩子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伺候我坐月子？你明明有钱可以去月子中心，你非要我在家里坐月子。他贺宇川一回来，你就忙前忙后；他一出去，你就什么事都不做。在月子中，这2个孩子都是我一手照顾，你天天给我泡泡面，害得我营养不良，落下病根。妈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从今往后，你给我搬去海城住，不要再回京城。宇川，你不能这么对妈妈，你搬走的早，是我一个人把你拉扯大的呀。淑瑜，我以后不让他掺和我们的事了，孩子我们来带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求你了。沈淑瑜追了贺宇川3年，万一恋爱脑真的复合了，那我怎么办呀？淑瑜姐姐，阿姨都知道错了，我们做晚辈的应该多包容才是。而且我跟宇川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要在一起早就在一起了，哪能轮得到你呀？你能不能大度一点？我骂了他，没骂你是吧？你有什么资格来教训我？他贺宇川当年追了你多久，你都没同意。他妈一重病，你就立马飞去国外。现在他事业有成，你又立马回来巴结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小香，你不是说当年是沈淑瑜逼你出国的吗？我逼他，他这么跟你说的？程强，你跟我说当年是沈淑瑜逼你出国的，你知不知道因为这个我误会了整整7年？你怎么能这样？宇川，你怎么能打小新呢？你忘了小时候小新是怎么帮你的吗？赵兰芳嫌贫爱富，为什么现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居然还这么维护诚信？
舒雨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发誓，我以后用一辈子补偿你，不离婚好不好？是啊，一日夫妻百日恩嘛，更何况你们还有2个孩子，怎么能为了这点小事就离婚呢？而且宇川本来就是喜欢小新的，是你非要横刀夺爱，那这个结果你就得承担了。我横刀夺爱？黑川，当年我明明都已经放弃了，是你要救你妈，非要来求我，你有什么资格怪我横刀夺爱？快去求求你们的妈妈，让她不要跟你爸爸离婚，要不然你们就成了没妈妈的野孩子了。妈，能不能别说了？妈妈，求求你不要和爸爸离婚好不好？妈妈，你不想让我们变成没妈妈的野孩子的，对不对？楚瑜从小没有妈妈，2个孩子是他的软肋，就算是为了孩子，他也不会离婚的。怎么会没有妈妈呀？你们不是喜欢陈星吗？她以后就是你们的妈妈。舒雨，你怎么能抛弃2个孩子呢？抛弃？如果不是因为这2个孩子，我早就跟你离婚了。当年我躺在手术台上命悬一线，孩子快要窒息，来不及打麻药，我为了救2个孩子，我选择了申报，医院要求家属签字，我给你打了无数个电话，发了无数条信息，求求你回来。而你呢？你在陪陈星过生日，在陪他放烟花。什么？既然你这么爱他，你为什么要来招惹我呢？你知不知道，如果不是小李冒充是孩子的父亲签字，我跟孩子一个都保不住。谁啊？没谁，骚扰电话。是你删除的绝毒短信是不是？宇川哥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以为是诈骗短信，我错了。你以为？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害死了我的妻儿？舒雨，对不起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会用以后的一生来弥补你的不差，能不能原谅我？妈妈，当时我不知道你为我们付出了这么多，求求你不要走我。别哭了，就算我跟你爸爸离婚，该给的抚养费我1分都不会少给你。妈妈说了那么多，你不还是想让爸爸内疚吗？爸爸都给你跪下了，你还不甘心吗？难道你要我们所有人都跪下求你吗？何以川，子不教父之过，这就是你不让我插手你妈教出来的好孩子。闭嘴，给妈妈道歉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一句对不起就够了。如果你真的觉得对不起我，是不是该追究陈星的责任？沈淑雨，你够了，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你不要仗着你大小姐的身份就可以在这为所欲为。如意姐姐，对不起，我给你道歉就是。你给她道什么歉？你起来，你都快30了，孩子都那么大了，能不能别学人家那些小姑娘玩什么欲擒故纵？你别太过分了！我说错了吗？谁不知道他就是喜欢我儿子，他倒追我儿子，还爬上了我儿子的床。要不是怀了孩子，奉子成婚，他连婚礼都不要，难道还不是倒贴我儿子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这些年为了贺宇川，我才处处忍让，别太把自己当盘菜了。奶奶说的没错，你不是欲擒故纵是什么？你跟爸爸在一起了10年，还生了孩子，除了爸爸，还有谁能要你？不允许这么跟妈妈说话的。团团说错了吗？他就是没有人要。舒雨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舒雨，我从小就喜欢你，可当年高中学业繁忙，我还来不及告诉你我喜欢你，
你就和贺宇川在一起了。我等了你10年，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？沈淑瑜，这是你请来的演员吧？怎么会有人喜欢二婚的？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啊！他是港圈太子爷，星野集团的总裁季岭。季岭，季总，你可千万别被这个女人迷惑了，她孩子都那么大了，这你也能接受吗？他的孩子会视如己出。好啊，我答应你。你这个女人怎么这么水性杨花呀？难道你要抛夫弃子，跟别的男人走吗？我抛夫弃子？如果不是我，他贺宇川能有今天的辉煌，成为金圈新贵，我能捧起他，也能把他踩在泥里。如果不是因为这2个孩子的血缘，贺氏集团的股份我1分都不会让。以后你们好自为之吧。盛安集团绝对不会和你们这种人合作。淑瑜，淑瑜，给我让开！淑瑜只是拿你当弟弟，人前帮他撑腰就够了。你还真想娶她呀？我当然要娶她。你知不知道，淑瑜姐姐离婚那晚，我高兴的在炕上放了1夜的烟火。你要不要脸？不要脸，比起你，还真是小巫见大巫。软饭硬吃，我倒是头一回见。宁拆10座庙，不毁1张婚，这道理你懂不懂？可能是因为我常年积德行善，上天垂怜，老天爷才给了我毁了这1张婚的机会。不像某些人啊这么缺德，一手好牌啊打得稀巴烂。你不知道吧？淑瑜姐生孩子那天是我签的字，孩子抱出来，医生跟我说恭喜孩子爸爸，母子平安，是一对龙凤胎。没想到成事实了。我是她丈夫，你凭什么跟我争？凭我年轻，凭我有钱，凭我干净，凭我专一。结婚的时候，贺总记得来喝喜酒啊。没想到贺总是这种人，看来我们的合作就此作罢吧。你听我说，贺总，实话告诉你吧，以前我们跟贺氏集团合作，都是看在沈小姐的面子上，看来以后没必要再合作了。陆总，贺家得罪了盛安，谁还敢跟你合作？陆川，沈淑仪她也太过分了，居然在人前落了你的面子。闭嘴！如果不是看在当年的恩情上，我绝对不会管你。妈，这个家被你拆散了，满意了没？不要怪奶奶，分明是妈妈的错，还得在那么多人面前丢脸。我不要她做我妈妈。你闭嘴！你也没告诉我她就是沈家千金啊！我要是早知道，我就……够了，妈！难道她是普通的女孩子，你就可以欺负她吗？就这2个孩子都被你带成什么样了？我帮你带孩子，我还带出错了？你怎么能这么跟我说话呢？我可是你妈呀！再说了，这沈淑仪要离婚，就让她离好了。小新可是画家长风，从国外留学回来的，你不是喜欢他吗？你们俩在一起多好呀！我最喜欢长风了，爸爸，你让长风做我妈妈吧。贺子，你给我闭嘴！在我心中，孩子母亲只能是沈淑仪，谁都代替不了。沈淑仪，我不会让你好过的。今天谢谢你，看来没有白疼你啊。淑玉，我是认真的，我想娶你，不是一时兴起，而是我……这个事情以后再说。我过2天还得参加珠宝设计竞赛。不急，我已经等你10年，我差这点时间。淑玉，我一定帮你找回从前那个自信张扬的你。今天，我要夺回属于我的荣耀。
妈妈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团团，妈妈现在没空，有什么事情找你爸爸好吗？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如果你再不来，我从楼上跳下去！团团，团团！团团，你放心，你妈妈只是不服气，她参加了比赛也只会丢人。你阻挠她入场是在帮她，等她意识到了自己的不足，自然就会回来找你爸爸的。我才不要那种抛夫弃子的女人做我妈妈。长心妈咪，你是我最喜欢的画家，做我妈妈好不好？沈淑雨，你是沈氏集团的千金又如何？仍然无法阻挡我光芒万丈。团团，圆圆，妈妈，对不起。太太，您回来了。老夫人和先生还有小少爷都不在家，去参加什么珠宝设计竞赛去了。什么？那他说他要跳楼。妈妈，哥哥骗你的，我听见他和陈心妈咪说不让你去参加比赛。原来赫泽假装要自杀，利用我对他的爱和在乎骗我回何家，就是为了阻止我参加竞赛。原来血脉至亲也会成为川心的利刃。妈妈，你快走去参加比赛吧。这别墅位置偏僻，不好打车，离时间只有20分钟，根本来不及进场。妈妈，来得及，跟我来。季叔叔，小岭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这个小机灵鬼提前给我打电话说，可能遇到麻烦了，让我过来等你。妈妈，过去是圆圆不对，但圆圆也希望你能过得幸福，即便你要离开，我们也支持你。听说长风也会复出，真的吗？那可是年纪轻轻就名扬天下的天才少女，没想到有生之年还能亲眼见到她的作品。李川，听见了吧？小新不但是你的救命恩人，还是年少有名的画家。沈淑瑜就是有点钱，毫无内涵，哪里有小新出色？比起他多好呀！爸爸，我最喜欢长风了，你让长风做我妈妈吧。竞赛入场时间已经过了，沈淑仪讲出头简直做梦，扶摇直上的人只有我。欢迎大家来到京城珠宝设计大赛。今天我们不但邀请到了非常多优秀的设计师，同时还邀请到了画家长风复出，大家掌声欢迎。这些年长风一直不知所踪，肯定不会再出现了。这儿的人又不是什么达官显贵，不可能有人认识长风。我说我是长风，我就是。下面有请长风展示作品。各位评委老师好，我是长风。这件是我的作品，请大家过目。这个作品是我在岁月流光的基础上进行了升级，将原本的碎钻替换成了更加名贵的珠宝，再以阿奎亚珍珠进行点缀，让它变得更加流光溢彩。看吧，一个个都被我的作品惊艳傻了。虽然作品确实有长风的风格，也能看出岁月流光的影子，但是用珠宝堆砌，华而不实，徒有其表。对比长风早期的作品，简直是天差地别。长风的作品居然不及格！怎么可能？我可是长风，我的作品可是得过奖的，怎么可能会不及格？根本就是你们没有眼光。你的早期作品以灵动自然著称，现在就是金木水火缺的那个字儿。什么金木水火缺的那个字啊？火。我的作品对标的可是有头有脸的贵太太们，当然要用华丽的珠宝堆砌，才能彰显出他们的地位。你到底懂不懂设计？世家大族都是有底蕴的，谁会将珠宝系在身上，一副暴发户的样子？是长风卖给 T2 的岁月流光，简约而不失华丽，尽显灵动之美。再看看他今天带来的所谓升级作品，哎，看来所谓的天才少女也不是昙花一现，如今也是江郎才尽喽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就是比着岁月流光做的，
加了这么多的名贵珠宝，怎么可能比不过长风啊？小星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去国外留学不是专研修这个的吗？因为他根本不是画家长风，自然设计不出和画家长风一样的作品。有请画家长风。什么？舒雨，咱们俩结婚这么久，我怎么不知道你是长风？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因为我的事情贺总从不关心。骗人的吧？妈妈只是一个会做饭唠叨的家庭主妇，不懂画画，更不懂设计，怎么可能是长风？舒雨姐姐，我知道你想挽回以琛哥哥，但你也不能抢走我的笔名啊！沈舒雨，不要以为你是盛家大小姐就可以仗势欺人，霸占小新的名号。你说你是长风，证据呢？我是不是长风，用作品说话。哼，少在这说大话，让你炒紫菜还行，但是画画嘛，你懂吗？人家小新可是海归硕士，名校毕业的画师，你拿什么跟他比？你今天在这又争又抢，还冒充长风，不就是想引起我儿子的注意吗？还真是不要脸呢！妈，能不能别说了？画画靠的是手，不是嘴。小雨，帮我准备一下。别急，既然你说你是长风，那不如我们来斗画吧。斗画？你没学过画画，你不懂。斗画的意思就是随便抽取题目和画画工具，在限定时间内现场画画，谁的画能赢得观众们的喜爱，谁就赢。怎么样，沈小姐，敢比吗？你连规矩都不懂，就别丢人现眼了。我跟你比。待会儿你的晨曦妈咪会输得很惨，你可不要哭鼻子哦。沈小姐，无论你多么有钱，都买不到天赋和才华。沈舒瑜要是长风，怎么可能隐瞒到现在啊？我比不过长风，难道还比不过你沈舒瑜一个家庭主妇吗？况且，沈小姐，我让你，你先抽。请两位向大家展示比赛题目和使用的工具。墨水和羽毛怎么能画成蝴蝶呢？这太不公平了！这太欺负人了，重新抽吧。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，什么不公平？这都是命。他沈舒瑜要是长风，就是给他一根树枝还容易；他要是个草包，就算给他最好的绘画工具也没用。对，你说了这么多话，终于说了一句有用的。要是草包，就算给他最好的绘画工具都没用。沈舒瑜，你得意什么呀？等一下我就把你的脸打烂。墨水颜色单一，这如何才能画出彩色的蝴蝶呢？看来沈小姐运气不好。时间到，请停笔。这是我今天创作的作品，我给它取名为星宿，寓意生命永恒，哪怕光芒微弱，也能点亮星空。词不达意，到底想表达什么？虽然造型差了点，画得不错。是啊，虽然内涵牵强，但是看得出来画工匪浅呀。我们小新真是优秀啊！沈舒瑜，你的画呢？怎么不拿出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呀？哦，你是不是不好意思展示啊？那我帮你。大家快看看，他画了半天，这画的
小新画的是星空，你画的是锅底灰吧？这是我带来的作品《破茧》，愿天下所有迷途中的女孩子们都能破茧成蝶，迎接新生。破茧，画里的蝴蝶活过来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沈书雨，你怎么做到的？你管我怎么做到的？毕竟天赋这种东西是与生俱来的。即便你画的蝴蝶活了，那也不能证明你就是长风。还真是一如既往，有怎难产。诸位，当初长风的画是我纪灵卖给 TR 的，长风的个人画展也是我办的，难道也会不认长风吗？什么？妈妈才是真正的长风？为什么要说谎？为什么要冒充淑云？我们小新是海归，就算用了长风的名号，那也是看得起长风。阿姨，别说了。不管怎样，沈淑云，你迟到是事实，超过时间作品作废，管你是什么风，你都不能破坏规则的。我为什么迟到？你们心里没数吗？你们篡夺赫泽给我打电话说要跳楼自杀，阻拦我入场，你们还要不要脸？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没有。是他让我测的，他说要测一测妈妈到底爱不爱我。疯了！为什么这么做？太不要脸了！竟然冒名顶替长风，还指使长风儿子利用长风的母爱阻拦长风入场。这个女儿就是个小三，居然还敢招摇过市，呸！不要脸！诚心假冒我的名号，侵犯我的领地，我会追究法律责任。不要，雨川，你救救诚心！双哥哥，救救我！我真的不想坐牢了。对不起啊，淑云，这件事是我错。既然你下定决心要离婚，那我愿意把我名下所有的财产分你。你能原谅诚心吗？好啊，我可以放过他，将贺氏集团转让给我。好。贺宇川，你就这么爱他，甘愿为他放弃一切什么？淑云，像你这种出身的家庭，你永远不会理解。它是我年少时黑暗里的一束光。沈淑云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宇川要养2个孩子，也都是你的孩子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自私啊？否则，你怎么能这么坏呢？你知不知道，伤害别人是要坐牢的？够了，他不过是个孩子，大人怎么教他就怎么学而已。沈淑云，你少在这数落我。我告诉你，你是赫泽的妈妈，就算是离婚了，这事儿也改变不了。他动手的，你也是要负责任的。没有50万，今天的事儿没完。医生，病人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病人失血过多，需要输血，但是他是2H 阴性血，我们血库里暂时没有，需要献血。妈，你不也是2H 阴性血吗？你给小青献。不行，我不能献血。为什么？你不是最疼爱小青的吗？反正我不行，我贫血，我不能献血。他儿子闯的祸，你找他负责呀！我去想办法，你别在这大吵大闹。平时赵兰芳对陈星呵护有加，怎么到了这种危机时刻反而不肯献血？而且他居然和陈星一样是 RH 阴性血，贺宇川却是 A 型血。小李，帮我查个事情。贺泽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有些事情我还是要跟你说清楚。以后无论遇到什么样的事情，你可以找爸爸，可以找老师，甚至报警。在没有遇到安全危险的情况下，不允许随便上任，你听明白了吗？你已经上小学了，有很多事情要有自己的判断能力，别跟你爸爸一样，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。反正你也不管我，你都离婚了，你又何必管教我？
果然，算我多管闲事。今天多亏了园及时通知我，我答应带去游轮套圈。等贺宇川处理完医院的事情，我再送他们回贺家，可以吗？他那个，还有那个。哇，季叔叔你好厉害呀！圆圆，那蝴蝶发卡怎么在你头上？妈妈，外公说你明天就要回港城了，我想留个纪念，可以吗？圆圆到底年纪小，还算没有彻底被教坏。那个舒雨姐姐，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的？我帮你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我小时候套圈可厉害。妈妈加油，只要套中了就可以带回家了。舒雨姐，套中了就要带回家，可不许反悔哦。还是这么幼稚。这是我妈妈，才不要把你带回家呢。舒雨姐，小时候你可教过我，一诺千金，不许耍赖。妈妈，你就答应季叔叔吧。今天外公告诉我，星野的意思就是你是长风，而我是星空和旷野，既守护你，也仰望你，更想拥抱你。原来，真正爱你的人，无需你改变与迎合，他也会将爱藏在细节里面。妈妈，过去是我们不对，对你有误解，可是我也希望你以后能过得幸福，即便你要离开我们。圆圆，你真是个小叛徒，怎么能背叛爸爸呢？可明明是爸爸先对不起妈妈，妈妈生我们的时候经历了那么多痛苦，我们都要欠妈妈一句对不起。10年太长，我有些后悔我那天说的话。其实我一天都不想再等下去了。爸爸，我们回来啦！贺总，你怎么能随意出手伤人呢？那爸爸，你知道程心是骗你的，不是也打他吗？我学你的。爸爸妈妈说过，孩子就是一张白纸，你怎么涂抹就是什么样。况且本来就是程心阿姨骗我们在先。月月，你蝴蝶结发卡从哪找到的？外公说这是妈妈小时候的，外公在给我做纪念。怎么会？这蝴蝶结发卡怎么会是夏淑玉的？当初救我的不是程星吗？给我在海城找2个人，张硕、陈欧，另外查一下18年前淑玉有没有在一小上过学。贺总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您还记仇呢？当然是我小，不懂事，您大用大量，就放过我们吧。当年在一小学校门口的巷子里赶走你们的人是谁？贺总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们都记不清了。记不清？被霸凌的人日夜难，你们这些施暴者有什么资格忘记？说，赶走你们的人是不是程星？虽然想不起来是谁了，但肯定不是程星。就是程星告诉我，你也没有爸爸可以随便欺负，所以我……怎么可能？他明明对我那么好，他给过我一颗糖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程星给你那颗糖，其实是我们从垃圾桶里捡出来，别人吃过的。程星用糖纸包起来给你，说你收到糖肯定会感恩戴德，摇着尾巴给他当狗玩。什么？对，我也想起来了，当时赶我们走的是个转校生，反正我们还想捉弄他来着，可他家里很有钱，点保镖接送了，我们就没能得手。是，好像沈，他转学之前还警告我们呢，你说再欺负你，就拿麻袋把我们套了丢江里。贺总，查到了，沈淑玉小姐当年在海城一小上了1个月的学。程星，你欺骗的我好苦。
书宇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身体不舒服吗？贺总，来的刚好啊。这什么东西？好东西，一些关于你的身世之谜。人嘛，总要活得清醒一点。不，这不是真的术语。你不会为了报复我？我还没这么无聊，我还查到7年前，你妈根本就没有得什么重病，她装病骗你，就是为了让你从我这拿了100万给陈星出国留学。幸好没事儿。你发什么疯呀？小心刚写，你别吓着他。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不管怎么说，我也养了你18年了，有你这样跟爸爸说话的吗？你养我，那分明是我爸的抚恤金。从小到大，你都说你有病干不了活，我从8岁开始就帮人家背煤炭干苦力养活你，结果呢？从头到尾都是一场骗局。说，怎么回事？我，因为你爸在你妈怀孕的时候出轨赵兰芳，你妈废弃了早产，生你的时候难产而死。他赵兰芳小3上位，但是婚后出轨，生下了程星，送给了程家父母。什么意思？我们走吧。我恶毒？我怎么恶毒了？你爸他脑子有病，他觉得对不起你妈就去做了结扎，他不肯跟我有孩子。可是我想当妈妈，那我就只能跟别人生。后来我有了小新，他不让我养，活该他摔死在工地上。毒妇！我都那么琢磨你了，没想到你还能考上大学，还能攀上富家千金，我就是不甘心啊！我教不坏你，我就教坏你的儿子、你的女儿，让你们贺家世世代代都不好过。所以你就故意找淑玉麻烦，挑拨他跟我离婚是吗？那当然了，你好不容易发达了，这荣华富贵只能是我们家小新的，这是我们应该得的。你真该死啊！滚！你们都给我滚！小新，从今往后，你们休想再从我这得到1分钱。不关我的事啊！我小时候我还救过你呢。你还敢提？用一颗从垃圾堆捡回来的破塔当做是我的救赎神，要不是圆圆带着淑玉的发夹回来，我这辈子都要被你玩弄于股掌之中。什么发夹？我说，救我的小女孩头上戴着一个红色蝴蝶结发夹，你骗我说大家丢了，可救我的明明是沈淑玉。你都知道了？怎么还想把我当傻子一样耍是吗？我本来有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都被你们毁了。我们毁了？沈淑玉预产期将至，是我绑你去国外陪我过生日的吗？是我们逼你去海城陪我们过节的吗？是你自己胡闹，在婚姻中无法调节婆媳关系，又不想教养孩子，只想坐享其成。就算没有我们，你也留不住沈淑玉。你闭嘴！为自负，刚愎自用。你看中了沈淑玉的家世与能力，又不肯低头，你仗着她爱你软饭硬吃。你又看中了我的温顺与温柔，这世间的所有你都想拥有，到头来竹篮打水一场空，你活该。你冒充长风，侵犯淑玉的名誉权，并且从我这儿骗取大量钱财，这件事我一定追究到底，等着坐牢吧。坐牢？我不想坐牢，我不想坐牢。小新，都怪那个沈淑玉，如果不是他闹着离婚，如果不是他查出这些事情，我们根本就不会这样子的。是啊，都怪沈淑玉。他为什么不去死？他为什么要留着那个破发夹？哎呀，我等了30年才盼来的好日子就这么没了，我怎么办
办一个签证，等到事发贺家和沈家一团糟，我们趁乱出国，谁也找不到我们。不行，我做不到。妈，我求求你了，你看看我，从小到大你都没有爱过我，趁现在贺泽还不知道真相，还相信你愿意跟着你走，你再救救我吧。妈答应。如今盛汉集团你也了解了，远程把控也应该没问题了吧？再过段时间就可以回港城了。2个孩子你不要了，圆圆可是个女孩子，跟着妈妈更好。所以啊，我问过季林了，他说他愿意。愿意什么？当然是愿意给2个孩子做爸爸。他都等了你10年了，难道你一点都不心动？爸，回头再说吧，公司还有事儿，我去开会了。妈妈，救我！团团，这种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韩淑玉，你儿子女儿都在我手上，想救他们就带上500万一个人来郊外，要是敢抛弃，我就弄死这2个小崽子。钱我带来了，在后备箱里。孩子呢？孩子在我们车上。你来干什么？一个人来的，笨死了！一个女人也敢单枪匹马的来，是要告诉你吧，有人花了500万买你们母女3人的命。如果没有十足的把握，我是绝对不会一个人来的。操！他奶奶的，这娘们真黑呀！你们躲呀！小李，我和孩子们已经脱身了。好嘞，警察已经过去了，我堵住了赵兰芳，程心跑了。快去机场围堵他们。好，注意安全，我一会儿就过来。妈妈好厉害！快他妈撞他！妈妈，别进！抓到你了！下车！你不以为带着2孩子真能跑掉吗？啊！下车！下车！过来！苏月，所有城门不要下车！会长！会长，你放开我！别下车，警察马上就来！给我打！别下车！别怕，爸爸会保护你的。那正好，你们一家4口整整齐齐的。会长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不会让你们伤害他们。你们2个把他给我摁住！不要！警察，快走！这个。团团，圆圆，别怕，别怕，爸爸来了。淑月，快跑！
好在他及时趴下，没有伤及性命。人抓住了吗？抓住了，警察在机场拦住了准备登机的程勋。这个女人真够恶毒的，居然想让自己的亲妈顶罪，自己逃之夭夭。不过你是怎么知道是他们俩干的？团团和圆圆虽然不懂事，但也不会傻到跟陌生人走。能带走他们的，只能是赵兰芳和陈曦。爸爸，少宇，以前是我对不起，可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要伤害你，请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我对程静好，是因为我以为小的时候我被霸凌时是他救了我，我不知道当年那个小女孩是你，我这18年追逐的，其实一直都是你的影子而已。我最爱的其实一直都是你。当年巷子里的小男孩是你？看妈妈，爸爸是爱你的，过去的误解都是误会，现在误会解开了，你能不能不要离开我们？伤得这么重，你能不能原谅他？我不想没有妈妈。舒雨，这一次换我来追你，换我来爱你。妈妈，爸爸是爱你的，爸爸伤这么重，你一定不会抛下我们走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一句道歉就可以将过往的伤害一笔勾销，那还需要警察做什么？错就是错，没有回头的机会。况且我以前帮助过很多人，真正的救赎是靠自己强大的内心，从不是因为别人。舒雨，贺总，如果你学不会什么叫做珍惜，那妈妈教你的第一课叫做失去。希望你以后能成为一个有担当、有责任心的人。这次我来找你，是想商量孩子的抚养权。我想带走圆圆，至于团团，我会定期来看他。是我对不起你。等你变好了，我就带圆圆回港城。小李，怎么不等我们呀？是我不是套中你了吗？套中了，你就是我的了。你想反悔啊？怎么可能反悔？我以为你又不要我了。傻瓜！爸爸，叫声爸爸听听。爸爸。真乖。走吧。原来你穿着婚纱这么好看，我欠你的婚礼，却再也没机会给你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不把妈妈直接抢回来？你妈妈说的对，错了就是错了，以后可千万别跟爸爸一样，失去了才知道珍惜。爸爸只希望你妈妈也能幸福。明明是我先遇到你，却也是我弄丢了你。你怎么不穿衣服啊？老婆，不好看吗？好看。好看，要不要摸摸看？年轻就是好，好会撩啊，让人难以招架。圆圆还没睡呢。睡了，我哄睡了。今天晚上没有人会打扰我们。喂，爸爸。怎么了？鸡爸爸好像在欺负妈妈。他在弄什么？
需要我现在过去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房间里噼里啪啦的，他们是不是在打架呀？大人的事情小孩不用管，回去睡觉。哦。还有，这种事情你以后不用跟我说了。